赞美的孩子最喜乐，有喜乐无？即摆坐伫遮笑较真啊，拄啊起来看笑较较会惊，较无自咧。即摆坐就较自咧。赞美的孩子最喜乐，要勇于表现我们的喜乐，免惊啦，免惊。头前这拢是爸爸妈妈啦，毋是熊嘛，毋是虎嘛，毋是狮啦，免惊。啊，赞美的孩子最喜乐，爱自咧。因为即摆爱惊是我，毋是我徛伫遮。耶稣讲是我，你来，是我，你来。伫咧读即个故事，其实咱拢已经足了解吼。耶稣知影伫海面咧行，知影外甥看到，当作伊是鬼怪，吼。彼得讲主啊，若是你互我行，你就真正甲行去，啊，看到风烟大沉落去。即个故事其实咱拢足清楚，但是老师要讲即个故事，甲咱分享。上帝甲即个世间到底看咱是啥物？为什么伊要互耶稣甲即个世间为着咱做遮济代志？嘛要通过咱来看一个家庭，一个父母对伫囝儿的期待、因带。其实耶稣伫即只故事内面，拢已经表会甲真清楚，拍开咱的目睭，拍开咱的心，咱就会来看。我首先甲咱分享一个故事。无物件对，这个故事是对无开始。有一日翁仔某结婚了，真恩爱，后来生一个囡仔，哦，头天个生查甫偌欢喜。这日翁仔某参因的爸爸妈妈到做伙，三代同堂，见人优先。哦，因为伫即个社会内面，三代要同堂无简单，因住做伙。啊，到这个开始吼，阿公阿妈拢疼孙疼娘娘，啊，咱你叫这个，咱叫阿公，叫阿公1000，因爱叫就摕1000啊。就知伊袂叫，啊袂了，才讲一句话。对囡仔有一个期待，对孙有一个期待。哦，我的孙，好无简单有一个孙啊。日子哪来哪办？啊，看人家己会晓学白学讲话啊，奇怪，我即个孙也袂讲话啊，是安怎？人讲假问题会管。假问题5种，一种啦，真正种原则，啊一种嘞，真正就无好啊，叫大好大歹。就无说捌拄着一个假问题的吼，伊到2-3岁才开始会讲话哦，头前拢无讲偌久的。迄时代阿公妈医疗甲4过找医生找无，讲个介正常啊，啊伊就毋讲话，你嘛无法度。叫人即摆读医学院要做医生，有巧。但是故事即个主角，即个囡仔内面，伊就无遮幸运啊。爸爸妈妈开始感觉，伊1岁啊，奇怪，啊若袂讲话，1岁佫袂讲话呢。隔壁庄讲迄种原则，阮囝毋知是种原人是，会惊，佫有期待。豆岁半下嘛袂讲的，2岁啊嘛袂讲的，到2岁半讲出第一句话：汽车，汽车。人家汽车免1岁就会晓讲，伊2岁半才讲一个汽车。伊的爸爸妈妈足紧张的，带伊去医生看，大经细经走了，医生后来讲啊，恁囝是自闭儿，而且佫是重度自闭儿。听到家己的囡仔，互医生看死的，重度自闭儿是无救的。2个少年的翁仔某有因的青春，有因对婚姻的期待，有因对家庭的期待，有因对将来的计划。因为即个囡仔重度自闭了，连要出门佫毋敢想啊。咱佫当初想讲要去倒佚佗，吼囡仔若大汉，咱以后食老会当安怎？敢若想到即个就食袂落啊，想到即个毋敢食老啊，想到即个翁某某咧喊。啊，即摆到底是某的品质伤无好，还是翁的品质伤无好，还是大的无好？厝边头尾拢会讲，怪东怪西，疑东疑西，所以因两个翁仔某伫即个压力内面咧顾这个囡仔。即个妈妈一直咧扮演好伊甲世界顾伊囡仔，但是自闭有啥物倾向？因除了行路袂稳定定，弄东弄西，弄到乌青会会有啊。定迄拢无目神啊，
目睭拢会爱定定讲心坐伫遐，妈妈毋知你创啥。但是看伊无代志，就用啊，说不定掠讲诶，开始摔伊摔倒安尼，扁伊倒，伊妈妈掠伊掠袂了，到尾无法度啊。两个翁某协调了讲，无爸爸你留来甲讲，我去上班，因为我掠恁囝掠袂了。所以爸爸，互厝边头尾当做一只软饭诶，互某饲诶，伫遐顾伊囡仔。即老爸顾伊诶囡仔，伊就毋是。医生讲无救，我就毋相信我囡仔无救。伊献真济册，家己甲医科诶册拢买转来，献这研究，即个症到底要安怎治啊？伊家己看卖啊，又疤，我来安怎拼？我就毋相信医生讲无效，我就毋信。等于真正去试去做时，才发现，干那要叫伊讲一句话，2字。咱拄仔讲袂讲汽车爱偌久才晓讲，2年半吼，2岁半吼，所以你要教伊讲话到遮简单。伊若要教他就要弄壁，伊毋捌教他则巧诶囡仔。一句话1遍、2遍、3遍、4遍、5遍讲起来嘛是会晓，教几遍？教30几遍，伊才会晓讲迄2年。你30几遍伊会晓讲了，毋是对记诶呢，假讲语言放袂记哦，你看。伊老爸记教就要掠讲啊，来开始掠讲，看着囡仔安尼，看着你付出的心血，开始安怎？天啊！安尼才无公平，人别人生拢遮健康，袂就莫互我嘛。啊，你互我，搁我即种囡仔，我到底是要安怎饲？我教30几遍，搁无够吗？是要教到当时，我嘛会老，我嘛会死嘛，我嘛会破病嘛，啥物甲顾？开始怪东怪西，开始埋怨，开始毋甘愿。伊开始甲伊讲，为虾米是我？阮兜也无咧好嘢，阮嘛送互较好嘢做囝。吼，人伊嘛讲较好饲，有才调，请较久，啊是讲送倒特别的机构，啊阮逐项拢无你互我做囝。到底是伊做孽，还是我做孽？两个爸仔囝伫遐对看对哭。但是安尼代志敢会解决？嘛袂解决。靠了老爸看这个囡仔，伊到底要安怎？我会老，伊会大，到底要安怎？伊连伊家己食饭材料都无，连家己洗身躯的材料都无，家己穿衫的材料都无，伊以后到底要安怎生活？老爸为着这个囝烦恼，后来伊决定，伊甲伊的太太讲：，你专心上你的班，咱的囝。我会专心全意来甲照顾，我一定要互伊有法度正常起来。老爸开始一项甲教，为穿衫，为讲话，为咱讲洗水，腹话大，伫人咧看足简单的代志，伊要教伊囝别一个话大，教2年，教2年哦，伊才晓家己腹哦，逐工甲教2年哦。你看伊老爸偌耐性，其实无，拢教到要弄病。伊的心是阮囝活出来，伊就安怎袂用放弃，我就是爱伊的囝。但是囡仔咧学中间会哭袂，会吵袂，会啊伊嘛会艰苦，伊嘛感觉我来遮戆，因囝佫会家讲我怎么那么笨？啊你是骂着你老爸，还是骂着你家己？所以老爸听着伊咧骂讲我怎么那么笨，是因老爸目屎就流来。继续甲教，你就是要学，就是要学，每天就是要学。伊不管因囝是毋是咧哭，伊甲安达了还是要学，你就是要学会，不管怎样，你就是要会。逐工伫遐目屎流目屎滴，2年的时间学了唱话歌，学3年才晓听脚踏声。因囝若摔着，夫妇会叫爸仔再去。摔倒爬来再骑，然后讲你老爸还遮凶安尼，就明知摔倒要叫你徛，我就是要他骑，因为他一定会，只要他肯学，一定就会，有一天一定会。伊老爸用这款的期待伊的囡仔，伊嘛相信伊的囡仔一定会晓，就是安尼跋倒1届、2届、3届，上药啊1层、2层、3层一直跋，伊就是爱伊的囡仔爬起来。
伊相信伊囡仔会放袂起来，伊囡仔嘛一定爱爬起来，无伊无将来。所以出去恁教，毋过咱就是要训练即个囡仔，互伊拢会晓。伫迄个训练中间，因坐甲流目屎，坐甲摸咧哭，坐甲咧想无为虾米是安尼。正开始三无站，囡仔洗性地，伊毋知影安怎处理，因为伊嘛缀咧洗性地。总是内底伫迄个冲突的中间，伊愈来愈知影伊囡仔的性，伊愈来愈知影讲原来重度自闭就是安尼。真正是看册。大概了解尔，了解啥物重心不稳，咱嘛知影重心不稳。问题你看遐弄来弄去，迄著毋是咱人别的重心不稳啊。你讲啊，行好，啊遐着倒啊，啊是看袂哦，是目睭问题吼。咱会开始洗性地，咱会念。但是爸爸大家知影讲，伊行的时阵，伊拢会安怎行？知影伊安怎行着啊啦，开始调整伊生活的空间。伊既然海拢海即个角度安尼尔，即度尔。要调整伊个空间，互伊安怎害嘛拢袂着，因为伊无法度稳啊，伊嘛袂稳啊。所以只啊调整伊个空间，爸爸就开始记录伊以后伊个空间走道就是爱偌长，倒啊就是爱安怎办，伊才有法度正常。伊无法度调整伊个囡仔部分，就安怎调整伊外口个物件，调整伊生活个条件。啊，伊嘛知影讲伊囡仔啥物会当调整的，一点一点甲记起来。当伊咧记开始咧做时，伊才发现。伊无遐尔啊埋怨，因为啊啦埋怨袂当改变事实，囡仔嘛是安尼。伊看的是我要安怎做，会当搁较帮助我的囡仔，会当学搁较济。伫我还袂死进前，伊会当学搁较济，会当家己自理，会当家己清菜，家己食饭，家己生活。安尼我就满足。所以用安尼心一直教伊囡仔，教到尾啊，伊才会当发现。进前生着即个囝，讲着目屎啦，讲着怨天怨地，后来甲伊囡仔做伙，感情开始建立，开始熟识了后，伊才发现伊个囝是全世界上古锥的。因为讲伊讲，伊阁有法度教因老爸，教伊老爸啥物？家庭的价值。为虾米要结婚？毋是干咱两个啦，意爱尔吼。为什么要生囝？毋是讲一时的快乐就生下来。家庭有家庭的价值，囡仔有囡仔的价值。以前对囡仔身躯顶开始了解，啥物是婚姻，啥物是家庭，啥物是爸囝，伊才知影，原来这才是上水。原来伊的囝是上好的，因为看见一个性命，就算伫条件拢无好的中间，伊犹原安怎勇敢去面对。就算我知我的囝安尼，我永远。愿意陪伴伊来面对伊个开始的功课，一遍、两遍、三遍、100遍，拢袂要紧。毋是因为讲，是因为伊是我的囝。所以你发现一个老爸当初咧教伊个囝时，就讲我的囝来遮怪，我的囝来安尼。我相信伊的囝咧看伊老爸嘛，讲安尼会遮巧，毋知我咧哭无嘛，放我刷一摆两摆嘛好，大概就遮坚持。所以当你无了解中间，老爸看囡仔一定是一个角度，袂合我意。啊，你若安尼做，你较听话。囡仔看老爸伊嘛是一个角度，安尼嘛较差不多诶。我着你的囝敢着变甲安尼，你敢毋知我咧想啥物？所以老爸看囝，囝看老爸一个阶段一定是安怎怪，一定是怪。但是迄个怪你若无去了解，迄个怪你若无去参与。计较、互动，迄个怪永远袂无去。就存留伫倒，伫即个爸爸当初咧怨天怨地，怨为虾米别人无我拢有，为虾米我会拄着？所以当伊开始认真要来面对，认真知影讲这是伊个囝，伊袂放弃时阵，伊才开始改变伊个心。伫迄个计较的中间，伫互动的中间，伫冲突的中间，伫吼叫的中间，伫流目屎的中间，伊才开始知影。这是伊个囝，伊一生的宝贝。活的毋是要为着我即代偌车呀，活的是要互我的后一代比我更加好。所以老爸将伊的骄傲的精神，拢放伫即个囝顶面，甲训练、甲栽培、甲开讲。因为咱会哪知性，所以默契愈来愈好。咱若哪知性，囝嘛知影老爸的方法安怎
伊若来哪受到鼓励甲肯定，伊的自信心煞愈来愈悬。所以当伊的囝敢出来互拍电影，敢出来分享互其他的自闭儿听时，其实医生拢惊着。哎啊，你总拄自闭的，哪有法度行到伫荧光灯的头前，哪有法度行出来互访问？自闭的是无可能做这种代志的。伊无爱互你访问的，伊无爱参人接触的，伊就是要关伊家己的世界。但是伊既然有法度讲出伊心内的想法，你感觉这是奇迹？什么奇迹？爱的奇迹。医生只是对镜头下药尔，但是要安怎无过即个镜头，医生无法度靠你家己。这镜头啊药啊下落去，有改变啊无，嘛是靠你家己。因为医生讲药就在人呢，逐个人吸收无共，反应无共，体质无共，所以医生有限，但圣经来讲疼是无限的。所以一个父母的疼，对伫一个囡仔，互伊对重度的自闭儿会当行出来到伫人的面前。迄个老爸后来看到伊囡仔会当诚做别人的鼓励，诚做其他比佫较轻的哦，重度甲轻度的自闭的看到伊拢会欣赏，奇怪啊！这个重度佫比我较厉害，所以互因看到一个望，原来我嘛会当试看嘛，互其他的父母知影讲，其实你嘛会当去做，会当去试，更加伫伊分享出来，互遐个有勇健的身体、甲健康细体的父母知影，原来家庭是为着安尼存在。所以，迄老爸看到伊囡仔咧分享，看到别人的感动时，伊才知影一个答案。真开始伊会问上帝 ：Why？ 为什么是我？为什么是我的囝？为什么是安尼？总是后来伊甲上帝讲啥物？主我感谢你。为什么？因为伊是我的囝，是你予我。